今天丫丫来参加业余人格举办的活动哦。我们今天选的人物是季叶芝哦。我看你们应该特别会玩玩先玩者还是玩救生者，所以最那个恩恩应该是很厉害。开枪救人 ，OK。开枪好吗？哦，很会救队友，对不对？啊啊，对，好，我帮你回答吧。游戏场景的地方，丫丫的一件奥朵在里面破译，很可爱的狂欢之椅，还有很多哥哥姐姐在家就很照顾恩恩。接着我们要来玩人人逃课赛，不想想还有我们的是恩老师生就的，还有我们的雅雅，还有我们的喵喵牛爸，还有恩恩在一起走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那希望这一组呢，好，我们监管者要先去做示范啊。那希望我们这一组求生者也可以大获全胜。那如果来帮你做大声尖叫，进步小朋友。是小孩，进步小孩。如果那个哥哥去抓你的气球，你要说什么？你不知道。然后说不行。频道平常都有怨言，因为他想要，我决策的时候，没有怨言这样子，我觉得没有抓不完。喜欢我的爪子吗？不要拔，会痛。没有啦，是假的，好笑。痛痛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时候啊，那我们的求生者要准备吗？好，那我们等等 go。模拟游戏场景里，舞台或椅子，插头插在后 ，LED 灯就会发光，舞台或椅子发光时，灯就可以操控了。求生者，哦，妞妞姐姐和牛爸，丫丫姐姐，布布恰恰哥哥，还有恩恩妈，妈妈会陪恩恩一起哟。监管者是巴巴鹿哥哥。5, 4, 3, 2, 1，好起来！那我们就出发了。等我们先玩的话题。Right now.
要气球？啊，好。玩得开心。跑走了，跑走。照顾我的哥哥姐姐们，我们每周四跟六都在录直播，大家来找我们聊天哦，大家拜拜，拜拜。